1980年，美国的洲际导弹在自家领土发生爆炸，160名专家瞬间命丧火海。消息一经爆出，立刻引起轩然大波。一向以军事强国著称的美国，怎么会让自己研制的炸弹爆炸了呢？洲际导弹一直都是美国引以为傲的武器，杀伤力巨大。可好端端的导弹却在自家地盘爆炸了，这无疑是让响亮的耳光打在了老美脸上。那么这颗导弹爆炸的原因是什么？爆炸过后又对美国造成了什么影响？美国政府又是如何处理这件事的呢？1945年7月的一天，在墨西哥州的一个沙漠帐篷里，世界上第一颗原子弹被组装起来并成功引爆。随着蘑菇云的升空，它的力量也震惊了世界。冷战时期，美苏争霸的局面开始出现。作为两个世界超级大国，当时双方各方面竞争激烈，其中军备竞赛也成为双方竞争中极其重要的一部分。因此，美国核武器的数量开始上升。为了让核武器打得更远更精准，美国开始在战略弹道导弹上装起了核弹头。当时美国军方已经成功制造了著名的大力神2型洲际导弹，为他们的空中力量增加了一个重量级选手。这颗大力神2型洲际弹道导弹是由美国马丁公司研制的，该导弹最大发射重量154吨，长度31米，最大直径3米，飞行速度可达27360千米每小时。为了提高燃烧效率和推力，采用混井负58液体推进剂，并采用井下发射。不仅如此，它还可以搭载900万吨当量的氢弹头。而1945年，美国扔到日本广岛长崎的2枚原子弹只有1.5万吨当量，所以这颗导弹要是发生爆炸，后果将不堪设想。这是当时美军导弹中的明星导弹，也是杀伤力最大的导弹。它将成为美国未来军事空中力量的一个极其重要的组成部分。然而，一枚这样的导弹在日常维护中发生了事故，在美国众多的核事故当中是最不可理解的。1980年9月18日，美国阿肯色州的导弹发射基地，几名工程师像往常一样来这里进行大力神2型导弹的检修工作。工程师们穿着厚厚的防护服，进入了洲际导弹发射中心，对洲际导弹进行日常维护。看似简单的维护，却危险重重，稍有不慎就会造成毁灭性的灾难。这次检修工作中，工程人员发现导弹2次氧化剂储罐底部的报警灯在闪烁，氧化剂压力数值也偏低。大多数导弹呢都有2个容器罐，一个用来装载燃料，一个用来盛放氧化剂。氧化剂压力指数偏低，很有可能是因为发生了泄漏，所以他们立刻对这一部分开始检修，并对氧化气罐进行了加压。几个小时的加压结束后，基本上就完成了这部分的检修，工程师们也因此松懈下来。连续好几天的高强度等于工作，已经让他们疲惫不堪。然而此时意外却发生了，一名工程师在关闭加压口阀门的时候手滑了一下，导致扳手上的一个套筒脱落了。这个套筒重1.35千克，从20多米的高空坠落，其砸下去的威力可想而知。套筒撞上了导弹底部的推力器，然后被弹开，恰巧击中了导弹底部的原料舱，瞬间大量燃气向外冒出。导弹井内的燃料和蒸汽快速聚集，指挥室的所有警报立刻响起，数据显示已经濒临爆炸。阿肯色州导弹发射基地发出的巨大动静，很快引来了媒体的争相报道，一个接一个的来询问当前导弹的消息。经过一番询问，从军方口中得知，所有的问题都在控制之中。然而事实上情况已经很糟糕了，到了晚上8点，导弹燃料罐中的压力不断下降，这就意味着随时都有坍塌的可能。出于安全考虑，军方立即下达撤离命令，开始疏散。工作人员离开前，他们还关闭了所有的电子设备，以免产生电火花，从而引爆气体。但是当他们开始撤离时，但发现走廊里到处都是燃料泄漏的气体，所以他们都戴着防毒面具走上了紧急通道。幸运的是，在此期间没有发生意外，大家都撤离了，等待室内导弹井内的气体自行消散。人员都撤离了出去，但是发射基地的危机还是存在的，燃料不断泄漏出去，再拖延下去，谁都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。到了晚上9点钟，
上层军方派来了一批专家，共160人前来解决问题。他们穿上3层防护服，进入导弹研制中心，分成好几路去调查基地现在的情况。事实上，情况不容乐观，到处都是泄漏出来的燃料，浸染在了基地的每一处。空中依旧是浓烟密布，没有一丁点消散的痕迹，能见度不到1米，散发着刺鼻的气味。即使穿了3层防护服，戴上了最先进的防毒面罩，这些专家依然能感受到这些有毒气体正在往他们体内钻。通过探测后发现，控制室内的数据显示已达到250%这个极其可怕的数字，为了安全起见，必须立刻撤退。专家们向指挥中心发送了请求撤退的指令，可是指挥中心却命令他们控制燃料泄漏，完全没有让他们撤离的意思。因为这颗导弹上还搭载着900万吨当量的氢弹头，一旦爆炸，后果不堪设想。虽然附近的居民都已经撤退到安全地带，但是核污染的影响将会让这片区域千百年后都会是废土。更让军方担心的是，这件事将会把美国推向风口浪尖，美国政府可经不住这样的舆论压力。性命攸关，生死当前，燃料的意志已经挡不住了。这批专家可不想活活被毒死在这里，而且只要没有明火，导弹就不会有爆炸的可能。此外，专家还向军方提出了另一种解决方法，用大量的水来稀释这些燃料。虽然这会让整座基地报废，但是也是目前最好的办法了。军方答应了他们的撤退请求，看来是只能放弃这座基地了。然而，在这批专家即将撤离出来之时，指挥中心又下达了一条指令，让他们把排气扇打开，让气体尽快疏散。这个做法是为了避免气压太大引起基地内部爆炸，但也正是这个错误的指令断送了这160名专家的生命。指挥中心知道轻微的电火花就会引起爆炸，但是他们以为仅仅打开排气扇不会造成电火花的产生。可惜事与愿违，就在专家打开排气扇的一瞬间，一道小小的电弧瞬间将气体点燃，砰的一声巨响，10几米高的火球冲上天空，整个发射井被炸得支离破碎。136.8吨的燃料瞬间爆炸，巨大的冲击力冲走了540寸的发射架盖子，还没撤离出去的专家也葬身于这片火海当中，甚至连尸体都没有留下。导弹上装载了900万吨的氢弹头也被炸飞。爆炸后，桶舱着火了，幸运的是氢弹没有泄漏，如果泄漏出去，后果会更严重。后来，这颗弹头飞到了100米外，并在地表上砸出一个大坑。不过，人们还是庆幸这颗弹头没有爆炸，在爆炸的时候，弹头和电源开关分离，这才没有造成更严重的事故发生。这也算是一个很好的结果了。不然这枚氢弹的爆炸足以将整个阿肯色州夷为平地。那么，这么小小的疏忽，为什么会导致这么大的灾难呢？由于洲际导弹需要在大气层甚至地球亚轨道飞行，为了达到这样的高度，推进器一般采用火箭推进，燃料方面使用的是固体燃料和液体燃料2种。相对于固体燃料来说，液体燃料能提供更大的推力，而且比固体燃料更好设计。所以这些弹道导弹基本上都是用的液体燃料推进。这次事故中的大力神2号导弹用的也是液体燃料推进。虽然液体燃料更加实用，但是其缺陷也是不可避免的。大多数液体推进剂本身具有高度腐蚀性，极不稳定，极易燃烧。同时，导弹在发射前需要加油，在导弹的整个使用寿命期间会进行频繁的加油操作，这使得液体导弹本身的维护和部署极其危险。正是因为洲际导弹的高度危险性，所以在维修的每一个阶段，任何一个小小的事故都可能会酿成大祸。当媒体采访爆炸现场，问知情人员有没有核泄漏或者核辐射的危险时，美国当地官员却在竭力掩盖事实真相，信誓旦旦地告诉媒体，这个地方没有核泄漏。这场因为一个扳手套筒引发的爆炸，并没有让骄傲的美国人引以为戒，反而觉得颜面尽失，极力掩盖真相。160名专家的家属对于美国政府的逃避举动十分不满，联合抗议，要求给出说法。但美国政府只以操作失误为由，向这160遇害者家属提供了一定的赔偿，就草草结束。事实上，这类事故在美国国内发生已经是习以为常的事情了。
美军一直沉迷于核武器研究，尤其是冷战时期。然而，更多的研究就将导致事故的发生。单从美国的海军方面来说，仅在1960年到1980年之间，被媒体报道出来的武器事故就高达400多起，其中就有不少涉及到核武器。而美国政府对于这些事故的发生，始终保持着不以为然的态度。核弹可能是人类在上个世纪开发的最致命、最危险的武器。直到现在，核武器一直是一个不可轻易触及的领域。虽然我们还没有放弃研究核武器，但是我们都坚持一个原则，那就是千万不要轻易使用核弹。核反应应该用来促进人类文明的进步，而不是让地球最终在核弹中毁灭。目前，随着科学技术的进步和人类对核武器研究的深入，对核武器维修的规定也越来越完善，因此维护核武器的安全性有了很大提高，但不能完全避免。谁也不知道，如果导弹搭载的核弹头不幸出现意外，将造成多么恐怖的破坏。所以，国际上对于核武器的控制，实施更加强有力的措施是非常必要的。